那没有拿得走嘛。昆曲没得好多，我个人昆曲我都是插起前灯跳不起来。跳不起来，你留在那儿，留到我们车子这个拉噻。好，走，走嘛。都是东西啊，走。陈儿老那个吗？都可以。我背背的嘛。插中我。我比你喝多了嘛。来拿，哎，走了。在一头，在一头，我不重要啊。衣服都穿好看。冬春与西方，轻音袅袅你心上，当宫了火呀，心中就难放下。我等着吃。还接不接嘛？可以给起个头。看嘛，吃新鲜菜呀，我们吃了才接。那个竹竿都很难受。那没事的。
搞错的。拿脚下的，拿脚下那个先生的起来。哦。这是好长的呀。先生的会孵化。大概是说就是。妈妈，我要出来了。那半天都还有。我就煮干净，煮的多就吃了。饭姐再来一碗。好大个哈。你长大了还是大。洗头。还有就卷的2片。
能好看吧？哎，糟了，这白倒了。把那个山楂拿这个片，啊，那山楂，那个山楂。它太新鲜了，你看可惜，经过那一趟可新鲜了。哎，这个多了。你放好了，你放盐哪个盐的？可以这样就可以。一开始你那个太干，再一蒸。外头还不想那样子，我要那个。把它
青椒，还可以。明天来不来？啊，还来呀？我那后上那有蚊子。康熙又在耍手机啊？蚊子搞不搞？有没得蚊子啊？杨金霞，来串菜嘛？去水杯打，对了，蚊子我来给你弄。我洗点衣服那个就走蚊子，撅起那个刚好把我屁股咬到了，那所有教室抠啊抠啊，死蚊子才多了。在厕所里好多蚊子。妈妈，你知道吗？对了。你爷爷不吃，喊了你爷爷嘛？喊了没有啊？我不拿。还没捡那个。爸，赶快点儿吃饭呐！长的那个饭不是。那我捡到哪里嘛？这不对啊。捡3个的嘛，水是水是饭的那个。还有啊。还有几个了？吃那个在他2楼吃的。那个没那个吃。那边吃的，他那吃点菜。四川好吃。四川好吃。回去们早是去看那四川老流氓。是的。我们怎么看到的？看不见。长爸爸，我们不问了嘛。都那个丝袜特别长的，那的。18号的嘛。然后，你知道吗？奶奶你找的。是哪？汤爸爸呀，是汤爸爸。俺的爸爸见你汤爸爸呀。都是用面粉上和球的，搁点水和球的，然后那种一块一块的那种或者一饼一饼那种，我放点蒸煎起或者是蒸起，我放点糖就行。那个大把对，这还是。用面粉和这个挺好的。这是汤爸爸嘛，是不是？希望开大这个家伙，要开人开生意，不开中国牌。多大一个口子？你要抓了？有啊。我有吗？有啊。那光山都往高处推。这个面就行。你要拌那个派锅能吹的，现在要去拌起嫩来。我问你做老人，你在推脚嘛的，推脚啊！他偏要跟他拌起朝鲜。
这个屋里高墙，那呀，他还提前18在别个屋里装了回了2盆，12万。一会儿那个祖传的，这里面是很大，有吧？有点子。不去了。明天进来的只买点鱼进来吃，明天是叫什么？还有河牛，你说啥子呢？打高粱，那你们来让人咋弄啊？高粱不大，你两个人没有剩下，大呀，没饭来，我俩经常会饭的时候，我打不下来，看人了。到家跟弄起面个打个不得行了，再滚不了久了，不发。有点人口口气。好多都是断掉的，打都不好打，鱼儿好大了，起到虫了，断掉点更多。要么就把个跑肚子掉了过了打，晒晒去打。我觉得，人家老人黄黄的这些，他还你了，我跟你说啊，都是喊你龙马人来打了，打个龙马人都不会。我明天又要打。这个有人的。那个酱，刚提的呀，蒜酱，蒜酱。明天我们那第2个你觉得，那都回来了，都是。外边就过来吃，对不对？一碗有，不吃有点的，外边儿干着了。你说抓子，多少那不用，还有点大那个。我有些机会他放在这里，那你说到你。20块钱买给你有了，是吧？一斤鱼也不个3斤多啊。 10块钱斤，嗯，后边
11块多，妈11块，妈12块。看你们是没鱼噻。为什么？